跟你们提一下啊，练武的人呢，练武的人也是有我们的静坐法，可是练武的人的静坐啊，不是盘腿坐，练武的人静坐是儒家的那种正襟危坐，是那种正襟危坐。因为习武的人啊，习武的人是要随时保持一个警觉性的，你不能腿盘上来，一有事情你还要下坐，还要去揉揉腿，还要去暖暖腿，你才能走，不行的。所以练武的人，我们传统上面是用正襟危坐的方式，就是正常的坐姿，你们可以练练看这个。那为什么叫正襟危坐？正襟是一件事情，危坐是另外一件事情。正襟是什么？正襟是指的外形，正襟就是领子是领子，扣子在中央啊，袖子每一个那个外表看起来是正的。围坐是什么？为什么它要叫围坐？就是你在这个坐的时候要保持一个警戒状态，但是不是要很紧张的啊？但是也不是你坐下去就是什么都不管，那个昏那个那个昏昏昏昏昏沉啊。所以我们在做的正襟危坐哈，你坐一个椅子或坐什么哈？大概坐前面三分之一，你坐前面三分之一，放到这个是正的，小腿也是一样，跟我们讲的跟地直，一般手啊，看你坐的位置高低，一般手自然放下来就在膝，掌心在膝，然后呢，重点是我教过你们的哈，胯这个地方啊。微收，你看，你这边一收的时候，一收脊椎力就起来了，就正了，然后呢，手放下来哈，这个地方啊，腋下这个筋也是微收，不要这样闪，就你看，手跟腿你看是这样子，我稍微做大，我做明。比较明显的啊，是，感觉是这样子，可是，并不是很用力的做，也是很轻的做，所以是这样子一收，这样一收，下巴我讲的，循着腮帮子这边，一提，这样子，眼睛不要闭。或者你在你自己家里或什么，眼睛可以半闭，半闭往下斜的，然后呢，视线向内看，就是你不要把你的精神往外放，所以正襟围坐的时候。然后，当你这个一收的时候啊，你的脚后跟啊，两只腿的脚后跟会有点起来，会有点起来，所以你的前脚掌在地上有一点往后拉，有一点往后拉。可是这个不要用腿做，不要用脚做，不要去抬这个脚后跟，是你这边一收的时候它就起来了。你看你一收它就起来了。所以脚不是平放在地，不是整个在地，是这样子，是这样子，脚是这样子，所以这样放，整个一收，这个地方收啊，它是从这边，不要到后面去，这边收从这边下，从这里下来，这两个从这边下来，这里收，在这边。所以还是跟我们练拳一样，你整个在做的时候，轻轻的一含，力量精神力量都在，
都在这了，啊，所以你这样做呢，你做的再久也不会驼背，啊，也不会驼背，也不会弓，也不会弓腰，啊，一收。所以脚后跟虽然起来，可是你时间久了，时间久也不会酸，啊，因为它没有用到你脚的力，没有用到你脚的力，啊。所以练武的人在正襟危坐的时候，他要起来的时候，我做是这样做，啊，当我要起来的时候，我这个力量再一收就起来了，所以起来是这样起来。他保持到一个这样子的状态，听不懂？松的劲。静的，可是保持这个，它是一个，也不松也不紧，啊，提住，啊，这个是正襟危坐。啊，所以你们平常的时候啊，平常的时候就可以做啊，啊，你早上起来或者你在练拳之前，或者练完拳，或者你自己在办公室里面，或者你在读书，做了累了以后，就这样子一收，两边啊，一收一提。呼吸不要去强制性的呼吸，当你这样一做的时候，你把那个呼吸道都放松了，你会发现气就自然进来，你不要管它了，你就维持到一个静，啊，这样子，所以这个姿态啊，这个力量跟姿态。用到肘掌上去，就是这个。我们用到肘掌上去，只是脚是这样子。啊，女孩子坐，啊，女孩子坐。刚才那个，哎，女孩子坐啊，今天女孩子坐都是这样做。那不行的啊，女孩子们怎么这样做？女孩子要不然就是小的，要不然就是这样子，就是这样子，也是一样，这样子。所以走八卦就是以这个为基础，听不懂？所以它不是什么很特别的、很难的，你就是以这个为基础，它。就这样子，就这样子，听不懂？啊，所以走八卦它是一个坐式的动装，它是坐着，啊，它是一个坐姿，以一个坐姿在走，那个坐姿是什么？就这个。啊，所以你们要在生活里面习惯上面习惯于这个暗暗的力，手脚内侧一收，头下巴一收，脚后跟起了，它是这个。是这个力量。啊，对，看，就这个，看不懂，你们试试看。最好是平的。因为现在沙发全部是坐成这样子。对，所以你不能像后坐。
啊、哦哦，你要坐前那种股市的，然后还有很多那个沙发太低，太低，太低变成膝盖跨高了，高那个不好。啊、哦、啊、